黄百鳴出席公开活动的时候，看到他的仔仔黄子焕早前在微博上宣布和拍了拖五年的吴千语经理人卡文求婚成功了。嚟紧婚礼打算怎样去筹备的？未咁快，几时啊？唔知啊，等于年轻人决定咯，系嘛？有可能系出年啦。快啲，顺其自然啦，顺其自然。